站，以及人潮聚集的大卖场、市场，加强人流管控，全面大清消，并以行动的先导，加强所有的巡逻的力度，希望民众能够低度活动，以及希望所有的商家能够配合的，我们尽量配合暂停营业，让我们的低度活动能够在热区里面，因为民众的配合有效的控制疫情。为了有效控制疫情的扩散啊，了解这个高风险地区啊，那本次我们运用了所谓的全灾型的一个智慧指挥监控的平台，也就是我们的 ETP 啊，来进行分析确认本市各区的高热点地区。那我们总共完成的包括我们确诊人数的点位图跟疫调足迹的点位图。那我们针对我们目前的疫调人数啊跟这个确诊人数啊，我们进行交叉比对，也完成了这些比对图跟热点图。那我们希望透过 ETP 的分析啊，找出新北市各区哦最高热点的地区啊，来加以防治。成立一个机动筛检站。另外，对人潮聚集多的市场、卖场做人流管控。第三个，走动式的查访，强化高热点的巡逻，以及全方位的大清消，热区范围内大清消。更重要的，在这里还是宣导民众非必要的营业能够暂停营业，以及要求民众拜托民众们能够低度活动。我想这个是前面在执行的方市长，也由气功所担任指挥官，所以两位区长辛苦了啊，所以特别在这里谢谢。